小飞哥今儿来接人呗，带你们在那个打金项链的来龙号去吃一个臭豆腐烫火锅儿。走，中午看起生意都还可以，整了2碗999的炸臭豆腐。就是听说他们那儿有正宗的臭豆腐，而且只卖999一份儿，可以煮起吃，也可以不煮起吃，我都不煮起吃了噻。啊，那个有点好纯正咯，这个比在网上买要便宜多，而且是专业的人炸出来的，那个有点好吃。看那种社区的地块子买，肯定整毛肚儿噻。它的味道我一闻呢，就是那种老火锅的味道，而且就属于那种水火锅，是我喜欢那种。那个原汤整起好安逸嘛，就是安逸的味道，真的。那个臭豆腐我先整2块来泡微起。他家的特色泡椒牛肉丝，其他地方一般都是那种刚开椒给你rod起的，那个不得是那种。等牛肉丝煮熟，臭豆腐烘好的过程中，先来整块鱿鱼。它的菜你注意到看嘛，很实在，啷个很实在？不管是毛肚芽上还是鱿鱼下面，它都没有垫菜。就是鱿鱼太大了，我一口吞不下去。哦，那个牛肉丝大概都是1分钟左右。你看那个感觉，第一个把那个泡椒牛肉丝引入火锅的，他一定是个人才。那个我推荐秘点菜哈，好嫩好爽滑哟。想不到在江北那个大金项链的地方，还有那么好吃的火锅吃。臭豆腐拿火锅煮了，看那种煮泡的，放到油碟里面，然后拿筷子把它剁开，把那个汤汤水水的那个灌进去之后，然后把它一口莽下去。马肉是这样那种，好爽哦！我觉得哈，第一，它每个菜品呢都很实在，下面没垫菜这些，而且品质都好。第二，它个臭豆腐999一份，确实很划得来。第三，锅底醇厚，没有做啥子改变。还有那种在那儿下火牛来噻。